哇，真的太搞笑了！现在怎么老是这个卡房了吧？虎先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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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刀我！虎先锋，虎先锋，我是肉汁，谁是肉汁？肉汁，土地爷是肉汁吗？我是肉汁，土地爷。虎先锋要杀我！杀我！我怎么刀？NPC 又双刀了，我怎么会刀了 C 哥？我是肉汁啊，我肉汁，我们一帮人在一块儿啊。我那位置不是要么刀石塔庄，不是双刀就是，要么刀虎先锋吗、啊？反正都有可能。但是我刚才不知道为什么我在场没看到直播间 Saki 的情况下，我听到 Saki 在那叫石塔庄，就很奇怪。我们一帮人在一块儿啊，他俩啪一下子，俩人一起死。好的，肉汁，就是、我不在现场，听下现场的人怎么说。过，铁宝土地爷啊。C 哥在我旁边双倒了，土地爷没有来刀我，直接比我报警摁的还快，我二都快摁冒烟了，我只能说铁宝土地爷要出土地爷。C 哥的直播也太好做了吧，这一晚上就一句话没说过，不还没说话呢？什么意思啊？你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愣了个人啊，不行！他妈的，我嘴里一直念着虎先锋，虎先锋，虎先锋。我他刚刚一靠近我，我跟你说，他就是那个有刀的样子，想要来砍我，我疯狂的逃窜。我还以为我被 C 哥刀了。过。OK， 反正我的说完了啊，我说完了，我过了。你说啥了？我没听着。怎么老会叨叨 C 哥啊？我说 C 哥今晚直播真好做，一晚上就没说过话，没上过板子，没了，就融化了。不是因为我感觉突然应该拿坏了，所以我就在追他。我是跟毛，而且他往下面跑非常可疑，我就在追他。他一直说来边边上，然后确实是金鸟双倒啊，然后不行给这个。哦，大壮士肉汁弹到 C 哥身上了。听虎连峰怎么说吧，我过。我就这样跟你讲，步步步的走位就不像个好人，以我对他的了解，百分百是个鹈鹕。我票一挂身上，过。OK， 我是食堂出身，然后往电机室走的过程中遇到了余额来了，这时候跟他保持安全距离拉扯，然后就报警了，没拉扯出个左翼人来，过。什么？被飞机烧了？哎，飞机不可能。余额掉线了。猫不吃芒果，你这房主有问题吧？怎么今天没把有人掉线啊？我的建议是把房主出了，过。我的建议是没有建议，过。哎，黄富，你待会儿咋下班你要不要进房啊？嗯，可以啊。你那你们去我的网络，他点狙，他点完狙之后投的票，他点狙秒投票，黄富富狙击手，黄富富狙击手，去八高啊，壮壮，不可能，不可能，他狙击手，妈去八高都来了，我操，那是一哥了吧？哎，真的 C 哥，我开局就一直在说虎先锋，虎先锋，虎先锋，然后石大壮这个逼跑过来，肉汁把你弹死了，你懂我意思？哎。什么虎先锋？但是我觉得你来啊 ！No！ C 哥，真的虎先锋，真的，你看上把是芒果把你害死了，杀你一晚上。No！我跟你说，你不来我今晚上杀你。No！没有没有啊，没有钱，没有钱。你让石大壮弄你吧。你们，你让石大壮发给你吧。喂，我踩到了一具尸体，就在这个船员宿舍下方中间这个位置。我不知道是谁的啊，是虾人的尸体，这局可能是有专杀的，然后我准备去灭火啊，过。我不知道，我听肉知道，过。我跟你说，上一把那个时间点我算好了0.5秒，正正好好把人狙了，然后再点投票，点跳过。很准确，黄富富还在说他在擦去拔高，他说他玩小红书，我都信，擦个毛，投黄富富。听我说，肉汁是这样子，肉汁大人，我和身子保护着你，我们去灭火，对不对？鼓手太贵了。我的后面就是正义，所以我觉得可能是正义刀到加拿大了，
你懂吗？就是我们从娱乐室出来，我们去灭火，他就在我后面，但他没有跟着我们，但他说他去灭火，但是他踩，说他又拍了紧，就很奇怪，你懂我意思吗？我觉得可以先出正义，黄夫妇听他怎么说，过。有道理的，先出正义，等等谁有刀，谁就去找布布布的麻烦。我觉得完全没问题，我全程保护着土地爷，寸步不离啊，听上天可见啊，过，先出正义。我跟你们说，土地爷作为一个目击我摔得血肉模糊的人，他不信我在他去拔高，他这就很有问题。我觉得土地爷在贼喊抓贼，他就是那个刺客，不然的话他这么没事去了日本他就忘了给我干什么。而且正义说的踩尸体我不是很信啊，说实话，因为我刚刚是有路过那个电机室左右边那条走廊的，我没看见有什么尸体啊，过。我只能说没事，线下我可以乱耍赖，200日元。我看肖丹他要干啥？200日元现在10块得不到。在娱乐室，他也不冲我刀，他就搁那边看着我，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看着我，我也看着他，我们俩就面面相觑。我就看着他，他也看着我，他说干啥呢你？还是他说是什么玩意儿，我也没听清楚。然后他不去灭火，这唯一的疑点就是这个，别的也没有了，我就可以先出正义啊，过了。哎，为什么会谈到 C 哥身上啊？那个，就算刀刀撞撞，离撞撞最近的也是小白哥啊！我妈真的受不了了，比小白哥往人群里面猛钻。只记得顶风瞎撞了，又在造谣！我错了，开局我就猛喊虎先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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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妈真受不了。你我也不认你是肉质了。哎，吓人！哎，没关系，不是加拿大呀，还是崔婉莹给面子赔了一个。好想吃面，已经很久没有吃碳水了。哦，我看到有人穿下水道。小猪。一个粉色的身影钻到了下水道里面，他是一个长着猪鼻子的叔叔。嗯，别杀我，别杀我，哎呀，我的抓了。哦，那我们真的冤枉正义了，真有专杀，芒果是专杀，悠悠们，我操，不是专杀，出芒果，他把萧山挡了呀。我没有按报警键才到的，身子刀对就正义了，过。你说你，给你们说个事情啊，友友们，我好像又把我的队友砍了，我已经连了两把，把队友给杀掉了。不是，我想砍前面的人呢，我上去一刀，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砍到笑三身上了。莫名其妙的，我就啪嚓上去就是一刀，哎，投我吧，投我吧，过了过了，投我吧。我们三兄弟真的是啊，哇，肉质就算赢了，沙庄也是小丑。芒果，收到收到收到。我怎么没找到你啊，徒弟爷？为什么我在右门做任务没有找到你啊？可恶，啊，我才是最称职的跟班啊！这都抢，生日子。别太爱了，恶心。怎么这么多弃票？啊！哎，说实话，链子有可能赢的，这把链子很有机会。我对，这把链子有一点机会耶。C 哥，没有没有，咋的啦？开个火灾，你能保护好自己吗？看见没有，我就知道肖丹是模仿。我也想保护好自己啊！那他妈坏人也要刀我，好人也要刀我，你说我什么时候这游戏这么多仇人？那下把我保护你吧。身子估计砍土地爷了。干嘛？Okay 啊，你是不是狙芒果狙死的？不是不是，我狙身子狙死了，我理都没理你。哦，傻逼。没有砍。脑残。身子在干嘛？身子想刀链子应该。哦。急。
连身子不知道有链子。这都能赢啊！哎，我的外卖好像到了啊！我不信的啊！旭姐从第一把就跟我报了个身份，且一直跟我在一起，我不信旭姐能把我养猪啊！那是土地爷的说话，我信土地爷。我想出生生子，你一直想让我当旭姐，不可能的啊！旭姐在我看来是好人的哇、啊，我要出生生子啊！过。哎，没想到我们中出了一个叛徒。我的两个小跟班什么？到底是谁？什么呢？生子倒是的确没刀我。哎，布布，这逼死阿庄。哎，你说这事整，不会是你们俩有链子吧？一链子一提壶啊！哎，还真有可能啊！这把好像还没有链子死呢，那咋办啊？这，哦。我决定相信旭姐，我应该要投生生子，听你俩聊个天啊，谁不聊得不好，我在神那点票。当然出生生子了，壮壮哥哥，点他吧。太不择手段了，土地爷，你会因为这种小把戏要上当吗？全程从第一轮，我就是保护你的那个人。把你的嘴闭上吧。我只能说，你肯定已经把票上给了旭博士的。只能说你是一个正确的选择，旭姐，你要想好啊，旭波斯达。啊，这旭波斯达见一个人叫一个人哥哥。哎呀，土地爷，你真是饿了呀！第一次叫我哥哥，他叫的还好好听，挺好听的。没有啊，上次问你能不能变成狮子的时候，我也叫了。我操！你看，给他赢了，好恶心啊！他叫我哥哥。可是他叫我哥哥、啊、你真是饿了壮来来来来我们俩本来想的更好的赢了哪想到还能有个鹈鹕呢不是那孙子是太遗憾了是狼啊孙子是狼孙子是狼对你把房租给黄叔叔吧猫不难过你直接转让给他就行了孙子退什么退钱好像是没啥用没事现在不退钱不当人是吧孙子我想成全他